今年六月，我哋发现邓瑞文左边颈位有一粒好似核咁嘅肿块，怀疑系淋巴肿瘤。呢一年仲越嚟越大。文女喺美国传完福音翻香港嗰阵，我哋向佢求证。停工一年，邓瑞文淋巴瘤大移位。邓瑞文拍完《金枝玉叶二》之后，爆出情绪病、惊恐症同埋自主神经失调，连番状况仲未停，而家又多咗呢个淋巴肿瘤，佢有咩回应呢？但是很明显一旧喎。等我想可能是不是啱啱唔啱扯都唔緊緊。文女就承认得咗情绪病之后，个人是不同晒。其实我一拍完喺手度，我觉得好认真。咁我拍嘅时候，我知道咁大压力，即系个身体。当时我从即系每一日化妆，其实我很密很密，我因为我一向都系一直食饭，咁就孭都孭晒上身，哎呀唔可以影响人啊，好啦我自己唔拍咁样继续拍落去啦。咁所以呢啲可能都系一个冇办法舒缓，人应该净系不停咁俾压力自己，应该系享受下生活。